哎，荧光，饮茶。走啊！明哥，饮茶。早上好。爸爸！哎，真乖。走，去吃饭吧。启文，辛苦了。阿爸，坐吧，都坐啊，坐吧。阿爸，请食粥。开动吧，开饭喽！来，阿公帮你接。最近累坏了吧？不累。一会儿回家洗个澡，换身干净衣服，好好休息一下。不了，喝完了早茶，我就直接去码头了。爸爸，你又要出门啊？对，去澳门。阿贤，我只是怕搬家。38年，日本鬼子打进广州，我们一家老小放下好好的生意、好好的家，逃难到了香港。我一想起那个时候，我就后怕。这安稳日子才过几年呀，真要再折腾一回。放心吧，又不是真的马上搬家去澳门。老话不是说吗？预则立，不预则废。我只是去澳门申领一份营业许可。现在局势多变，为咱们家留条后路，也不是坏事。你是家主人，我听你的。希文，你就把心放宽吧。香港毕竟是英国人的地盘，而且我听广播里说啊，这美国人现在正跟日本人啊谈判呢，所以啊，香港是安全的。别担心了。多吃点。老吕啊，你那边有德国发布的东线战况吗？没有啊。有什么不对吗？18号到了。你好，办什么？我是香港汇龙银号的经理何贤，来申请澳门的金融业务从业许可。
我也要捐，我们也去捐吧。好。小鱼，我家捐3毛。小鱼，我捐1毛。好。小鱼，我捐3毛。给我捐3毛。小鱼，我捐5毛。小魚我捐3毛，小魚我交5毛，我交一交，千祈唔好嫌棄我哋叫做少啊！哎，我會的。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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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罗百局长，谢谢。铃木经理，谢谢。有什么事儿？这是我。刚才的义演公然违反禁令，演出反日歌曲，你身为政府官员还不依法处理？哎呦，对不住啊，刚才还真没留意。现在一想，那首歌确实是反日歌曲，确实。现在呢，义演已经结束了，取缔来不及了。你这样吧，下次再有这样的事情，我一定通知警方，立即取缔，立即取缔。哎，乔姐姐，我这捐5000。周少，你们干什么？哎，裴浩，为什么要抓他？梁老，这个疍家小姑娘过来给我们送捐款，他们却把她给抓了。你们凭什么乱抓人？是我通知警方，依法拦截的。这个小姑娘是过来给我们送救国捐款的，关你们日本人什么事儿？众所周知，丹户是贱民，千百年来只许住在船上，世世代代不许登岸一步。他这双脚没有登上澳门海岸的资格。胡说八道！澳门什么时候有了这样的法律？就是，中国人登上中国的土地，你们日本人管得着吗？这可是你们中国人自己几百年以来的惯例。我向警方举报，依法拦截单民上岸。好了，又没多少钱的事儿啊。小姐姐，你看，这样吧，咱们就当这个小姑娘没来过，她的捐款我来补，我加捐10倍。你们2个赶紧把小姑娘送到船上去。等一下，洛百博士，这不是钱的问题，这是这位中国小姑娘的尊严，还有所有淡户渔民的救国之心。今天这笔捐款我们必须得收下，而且谁都不可以把她带走。没错，她还真的不能走。铃木先生，你到底想要怎么样？既然警方已经确认这个蛋民是违法登岸，他手中的钱自然就是违法资金。我要求警方立即查扣全部捐款款项，全面核查，并依法处理违法者。不行，凭什么呀？我们这次活动是经过澳门政府正式许可的。我现在认为是日本人在这里小题大做，借题发挥，胡搅蛮缠。关业总监，假如光天化日，你们澳葡警方竟有法不依，公然对中国人纵容包庇，那我们日本人今后也将不再遵守澳门的一切法律法规。梁老先生，今天的事情很抱歉，既然警方收到举报，募捐只能终止了，请将捐款交警方暂扣，待核查完毕后再行返还。停止我们捐款！你们凭什么停止我们捐款？凭什么？完全没道理！对不起，我也没想到会这样，都是我的错，我不上岸了，我再也不上岸了。你们不要扣这么多人的捐款。现在知道后悔啊？谁让你们中国人自己弄丢国土，想在澳门爱你的国，你也配？帮我拿下。哎，阿贤，别冲动啊！等等。这位警官，我想请问，你们说这位姑娘违法登岸，依据是什么？刚才不是说了吗？依据澳门惯例。那我还想请问，
在澳门是惯例大还是法律大？当然是法律，可澳门的法律没有这方面的具体条文。但澳门有商法，商法规定，作为国际自由港，凡是来澳门从事国际活动的人士，无论是国籍、性别、年龄、身份，都可以自由出入，是这样吧？确实是这样。那是针对商务人士，跟这有关系吗？当然有了，因为他是我的客户。你的客户？我是香港汇龙1号的经理何贤，今天来到澳门是办理金融从业许可。这是我刚刚拿到的许可证，允许我即日起在澳门从事股票、证券、货币兑换等相关的金融业务，请过目。没有问题，那就好。小姑娘，你叫什么？小鱼。小鱼姑娘，我叫何贤，是开银号的。后面的话听不懂没关系，只要你愿意把这些钱交给我，这里的警察就不敢扣这些捐款，而你也可以堂堂正正的进入澳门，谁都不能赶你走。听明白了吗？我愿意。警官，你也看到了，小鱼姑娘现在就是我的客户了，也是来到澳门从事商务活动的人士。根据澳门的法律，她有权进出澳门，请放人。说得好！慢。你说他是你的客户，那我问你，他委托你办理什么金融业务？我可提醒你，伪造不存在的商业项目，一样是违反澳门法律的。那你们正金银行有什么金融业务啊？只要是金融业务，当然什么都包括。那就好。外汇交易，就这项吧。我代表我的这位客户，跟正金做生意，向你们下单炒外汇，这样就算是合法的金融业务了吧？他懂什么叫外汇？再说我们正金的外汇交易保证金最低是100元起，他那点钱怎么下单？我可以为我的客户贷款啊。小鱼姑娘，你一共有多少钱28块5毛7。好，28块5毛7。我这里呢有131块6毛，现在我把这些钱都借给你，亏了亏我的，赢了所有的钱都归你，听明白了吗？那我们一言为定。现在我可以为我这位客户跟正金下单了吧？不知这位先生要买什么？德国马克，空单。卖空德国马克。大贤，搞反了吧？没错，就卖空德国马克，当日结算。你们最大允许多少倍杠杆？3户5倍，大客户最多10倍。不过，我今天给你破个例，按大客户标准再翻1倍，20倍。你敢吗？好，就20倍。阿贤，等一下，这位先生，虽然我本人不懂金融，但是我们家里有人干这个，我多少也是听过一些的。现在德国正在进攻莫斯科，而且德国马克的价格一直在上涨。这种时候，你代表客户卖空德国马克，而且还加这么重的杠杆，这不是等于把钱直接送给别人吗？这位小姐，我既然肯下单，就绝对不会辜负小鱼姑娘的期望。诸位，今日这张空单，我何贤跟这帮日本人笃定了。谁还愿意相信我，可以统统委托给我，一起下单。有标配。
侯先生，我身上带的钱不多。少爷，各位，大家都是澳门人，就算信不过眼前这位何先生，也总该信得过我柯林吧？我相信何先生的判断和眼光，这单我跟了。好样的！这回一定要跟日本人争这口气。林秘书，除了公款以外，剩下所有的钱全押上。好，哪有这么说的话？也算我一份。算我一份。算我一个，我也来。加我一个。算我一个。我有一个。我一个。啊，这我的。加我一个。啊，这我的。算我一个。算我一个。这是我的，我一个。算我一个。算我一个。加一个，算我一个。我也来，我也来。一共是9755元。経理、レバレージ20倍だとリスク大きすぎませんか？リスク？何のリスクだ？我々の同盟国ドイツが間もなくソ連の首都を占領しようとしている今、マルクの空売りとはただで金をくれるようなものじゃないか。なぜ受け取らない？这位先生，作为银行经理，我有责任提醒你，今天之内，马克每上涨1%，你的本金就将损失20%。上涨达到5%，就将被强制平仓。你听明白了？我就是开银号的，不用你教我。好。香港支店に連絡をし、これより公衆電話を外貨取り替え専用回線とする。每5分钟报一次德国马克价格挂牌公示。はい。了解此贸易。开始吧。何老板，刚刚过去的半个小时里，马克账户累积已经超过1%，你这些同胞的钱，已经因为你输掉1/4了，恐怕等下要血本无归了。不着急，还有时间吗？何老板还想翻盘？试试看吧。6円42銭。我们赚了将近1倍啊，1倍的钱啊！为什么是？马克连续上涨几个月，投资客难免短期获利回吐，这就是技术修复，马上就会涨回来，一定会。是吗？那就再等5分钟看了。请报价。こんなさない。どうしてこうなった？请再报一遍马克的最新价格。5分钟下跌了近20%，马克崩盘了。阿贤，你是怎么知道马克会崩的？你一定也很想知道是为什么吧？外汇市场瞬息万变，你一个小小的香港银行老板，凭什么能预测？你就是运气好，只是运气好而已。外汇市场确实瞬息万变，不过当下决定德国马克汇率的关键因素只有一个，那就是莫斯科战役的战况。德军在莫斯科刚刚遭遇惨败，
不可能啊！苏德开战以来，德军就一路势如破竹，半年不到已经消灭了近100万苏军，而且已经把莫斯科包围了1个多月，德军怎么可能会战败？这个问题，我们可以问一问最先支持我的柯先生。因为就在最近3天，一贯喜欢鼓吹战绩的德国在新闻里一字没有提及过东线战况，相反，苏联塔斯社却预告了将在今天发表关于战局的重要消息。所以呢？所以啊，至少在3天前，苏联红军已经在莫斯科战役转入反攻，并且在3天之内大获全胜。德军的攻势已经被瓦解了，很快就要失败了。现在是莫斯科时间上午10点半，塔斯社的消息已经播出半个小时了，全世界所有的通讯社一定都在争先恐后的转发莫斯科战士胜利的消息，所以德国马克才会突然崩盘，而且是刚刚开始。マルクはすでに30%近く落下しており、横浜本殿から緊急電報が届き、全てのマルクを空売りを即時決済すること。我认赔，我认赔，我们现在就结算。现在急着结算了，离收市还早，我不急。现在才下跌20%多。我可以按30%结算。何老板，你回香港的船，等会就开了，你没有何必耽误的行程？难道你不回香港了吗？没关系啊，一张船票才8块5，浪费了，我可以再买下一班。全部都冇走啊！对啊。30%结算，不，我可以按40%结算，这总可以了吧？想及时止损吗？好啊，别怪我没给你机会。按照45%加上你的本金，正好1赔10，零头不算就赔9万7。这，我还没说完。想赶紧结算，就由你带头。在场所有的日本人必须为你们的辱华言论向这位小鱼姑娘鞠躬道歉，并停止你们的业务宣传，收摊滚蛋。否则，我们就都不上船了，陪你耗到底。再拖下去，真耽误了我们的船，我可就继续加价了。对不起，我们错了，请原谅我们的冒犯。真解气。小鱼姑娘。这是你的本金加利润，这笔生意我就免收佣金，借给你的钱我也不要了，总共1600块。这么多啊！我不是说过吗？亏了亏我的，赢了全都归你。这些都是要捐给我们的吗？小唐，好。小鱼，这枚纪念章是属于你，还有所有的代明同胞们的，谢谢你们。
为国内的抗战做出的贡献。各位，我有个提议，今天我们从日本人这赚的钱，要向小鱼姑娘学习，全拿出来，都当成救国捐款，大家愿不愿意？这些我觉得捐款就不够，来足够了。现在这现在不是钱的事情，这是为我们中国人出了一口气。对，感谢何先生。何先生呢？不用找了，他已经上船走了。爽，太爽了，这一仗打得痛快。阿贤，我是服了你了，你呀还是太善良了。要不是你放他们一马，这帮小日本就赔惨了。谁说我放他们一马了？什么意思啊？马克崩盘这么快，只是受到了突发消息的冲击，市场难免会恐慌。苏德战场那么大，莫斯科只不过是其中一点，就算德军战败，也不至于颠覆整个战局。所以等市场反应过来，肯定会有所修复。不信你可以回去看看，今日收盘，马克下跌应该不会超过2成。那你这是趁他们慌了神，又宰了他们一刀啊！不宰他们日本人宰谁啊？活该！干得不错。全部击空，先生您确认啊？有快。是这样，先生，您的这个匿名账户呢，是毕浩所有客户当中投资金额最大的，而且呢，您也是最近刚存进来，明确的委托毕浩代为投资股票和外汇业务。不过，您这么大一笔钱，如果您想全部提空的话，按照规定，您得提前1个礼拜跟我们预约才行啊。不行。我今天就着急用钱，你们老板呢？不好意思，先生，我们何老板去澳门办事了。不过，就算他在的话，现在这个时间，股市和汇市也都收市了。您要是想变现，最快得等到明天了。我不管你们老板在不在，我就一句话，我要我的钱，我现在就要。不，您先别急，不是我不给您换，是确实是已经收市了。而且，就算我把我们银行所有的钱都给您拿出来，您这么大金额，我们也不够啊。我去我的！哎，先生，保管好存单，您那个匿名账户按单取款的。阿杰，找你还真不好找啊！钟叔，三爷有话，叫兄弟们接你回帮。哎，别动！哎，自己人呐，咱都一家人呐！黄公杰，你瞒着帮着日本人偷鱼无杀的时候，拿这帮兄弟们当一家人了吗？告诉你，做得出就得扛得住，带回去。仔仔，七妹，爸爸，来，给你们的。哇，糖水！怎么样，拉钩的事情，爸爸兑现了吧？谢谢爸爸。你呀还得意呢，说了多少遍了，这孩子现在在换牙，不能总吃那么多甜的。好，都是我的错，那我以后不买了。总说不买，还总惯着他。走，仔仔。先跟我去见阿公。好。看看。哥，我今天算是见识到了，原来你这个哈佛博士的金融水平，在香港也排不上号啊。你又不懂金融，你怎么能分辨水平高低啊？我们这行业里骗子可多啊，你别是被谁给骗了吧？还别不信。就我遇见的那位，他用临时凑的几千块钱炒外汇，短短半个小时就让日本人亏了将近10万。
还有这种事儿？阿公，阿爸，我回来了。上香吧。何氏子孙，何贤，在。列祖列宗在上，如实回话。今日一日，生意可有不成？并无不成。承诺可有失信？未曾失信。其余诸事是否事事对得起祖先教诲、天地良心？何贤诸事无违本分，对得起良心。你说的都是真的？瞎编我还编不了那么传奇呢。这倒也是。这次苏德战局的突变，别说是香港了，就是全世界金融界的专家，也没几个能预料得到。这个何老板算得这么准，连具体时间都掐准了。是啊，而且还敢当着日本人的面如此豪迈，有胆有识。可是这么厉害的同行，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呢？在回香港的船上，我听认识的人说，他那家汇龙银号在香港才开了3年，当然比不上你们汇丰名声在外啦。照你这么说的话，那还真是草莽里有龙蛇，英雄不问出处了啊！是啊，如此奇才，希望有机会能够结识。可以啊，大家都在香港，而且他对抗战义演又那么热心，下次再有抗战活动，我叫上他，我相信他一定会来的。殷婉，说起这个抗战活动，我的意见是，咱们能不能少？能不能少抛头露面，是不是啊？我参加一次你拦一次，参加一次拦一次，拦又拦不住，不嫌烦啊？我是真的担心你的安全啊！日本人的手段你是清楚的，别以为香港、澳门现在是洋人的地盘，他们就不敢胡作非为了。就这几年啊，绑架、暗杀、扔炸弹，多少抗日人士就此消失了。你好端端的，你招惹他们干什么呀？什么叫招惹？我们国家都已经被日本鬼子占了半壁江山了，我一个中国人，我宣传抗日救国，我成了招惹鬼子了？好，好，好，这句话算我说错了。我当然知道要抗战，要救国，所以哪次捐款我也没落下，是不是？可是前方战场有军人，后方管理有官员，你一个拉小提琴的，你能起什么作用？话再说回来，就这2年，你在家门口做做巡回义演也就算了，南洋你也要去，美国你也要跑，全世界你到处都在跑，你要干什么呀？我那是号召海外华侨进行救国捐款。一句话啊，以后这种巡演不许参加了，大不了捐钱的时候哥再多捐点钱。要是人人都像你这样，那么我们国家早就已经亡国了。自己没胆量还不让我去，下一次、下100次我照样去。你这你干什么？对不起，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殷婉。殷婉，殷婉。海波堂堂主黄公杰与手下一干人等违反邦规，卖国之敌，毁我大豪邦忠义之民。诸位弟兄，生意不错，蓝总荣，发大了嘞！哎，发财是杰哥的事儿，我们跑腿的。诸位弟兄，该怎么办？上！请家访。
黄公杰身为堂主，带头当汉奸，该当3刀6洞，其余一干人等各断一臂，开革出帮。帮主饶命啊！帮主！五爷，救命啊！五爷，您别忘了，我爷我爹可都是为了咱大豪帮死的呀！您在他的坟前起过誓，您说我就是您的亲生儿子呀！您得救我，五爷，您说句话呀，五爷。帮主，五爷啊，此事事关帮规大义啊！我知道，我都知道。卡谢塔一家3代为了帮里丢了好几条人命，给他一个活命的机会。死罪可免，活罪不饶，你就断他双臂，从此开革出帮。五爷，你闭嘴！我这是给你活命的机会啊！我求你这回，五爷，不可！五爷，你先起来。黄公杰带头当汉奸，本该3刀6洞，看在老帮主的面上，就随他老人家说的办吧。好了，松绑。五爷，我是您养大的，您再给我黄公杰一点薄面，您亲自动手吧，我求求您了，您来家法伺候吧。阿杰啊，千错万错，都怪我没教好你。以后啊，五爷养你。都别动！爷爷，不行！黄公杰，这个王八蛋！五爷，好心的替你求情。求情？有他妈这样求情的吗？求情吗？要断我双臂？愣着干什么？走啊！我横竖都是死，不如来一个垫背的。陪走！退后，都退后！让开！走了！爷爷！阿贤，你现在怎么打算的？我们真要去澳门吗？这日本鬼子不会真打到香港来吧？深圳河对岸那几万的日本兵，总不能只是摆设吧？那好歹香港也是英国人的地盘呀，这整天喊打喊打的，也喊了大半年了，不也没什么事儿吗？要我说，澳门那个小地方，比起香港总归是差了点。我之前不是说过吗？不是现在办，我们家上有老下有小，总要留条后路吧。希望我们香港安安稳稳的，一定没事。但愿吧。私たちをここで待たして一体何の用だ。酒井隆司令官を含め全ての総監が一晩中作戦室に閉じこもっている。何か重大なこと、我々の想定を超える何かが起きているに違いない。大后卫带头开启入口颠簸，哈德萨克だ！諸君、2人ともちょっと私の部屋に来てくれ。つまり今後は太平洋全域で帝国の脅威となる勢力は存在しません。
これからは皇軍の進撃は止まることなく東南アジア全体を席巻するでしょう。その通りだ。真珠湾作戦と同時に皇軍はマレー半島上陸作戦を展開し、先ほど酒井司令官は暗号名「わし」の作戦命令を下したばかりだ。我々河南派遣軍の各部隊はすでに戦闘配置につき、夜明けとともに香港へ総攻撃を仕掛ける。大東亜聖戦勝利のために乾杯。ではマカオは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我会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生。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是心中未尽的回声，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月。